政治大学图书馆在6月3号邀请张静仁分享书籍《安静也是一种超能力》，并诉说拥有内向特质的他如何找到自己的优势，在工作领域展现个人价值。张静仁强调，内向者最重要的就是要充分认识自我，因此建议人们需衡量社交的必要性，方可精准地使用自身的工作能量。参与讲座的吕小姐说，你要先接受自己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，然后去分析自己的优点缺点，然后可能分析任何跟你应对的人。同样身为内向者的吕小姐也补充，过去她常常烦恼是否要为了拓展人脉而参与社交活动，而这次的讲座让她有了新的启发。政大之声记者何瑞哲报道。